巴哈马精英赛第2回合，球场刮起的风比前一天更猛烈。首先面对挑战的是世界排名第3的美国名将 C.C. Lewis， 而他丝毫不被强风影响。第14洞就算掉进沙坑也没关系，不只展现沙坑救球实力，还一口气把小白球昂到洞口边。这轮收在 under 5杆的68杆，2轮合计 under 5杆，排名从原本的并列第45窜升到第10名。同样趁机超车的还有韩国小将金孝周，这回合连同第8洞抓下的小鸟在内，合计7鸟4 bogey， 总杆数低于标准杆6杆，从第10名上升到第8。邀金神前段班的还有瑞典好手 Anna Nordqvist， 这轮抓下6只小鸟，总杆数 under 7杆，攀升6个名次，来到并列第4名。至于排头出发的日本好手宫里美香，前9洞表现不俗，抓下2 birdie， 可惜后9洞打得跌跌撞撞，第14和15洞连吞 bogey。第16洞还吞下了 double bogey， 缴出高于标准杆1杆的74杆，总杆数 under 4杆，排名暴跌到第13名。至于同样也是排头出发的英国小将 Charlie Hoare， 则是继续维持好表现，连同第13洞的推杆抓下小鸟在内，这轮70杆坐收，总杆数低于标准杆8杆的138杆，和野村敏金以及美籍新秀康梅根并列龙头。至于台湾好手部分，许魏麟在第2轮抓了4只小鸟，吞下2 bogey， 连续2天都缴出74杆，和龚一平同样以总杆数148杆并列第69名，吊车尾晋级。可惜的是李明和曾雅妮无缘晋级本季首战。